现在将要表演九节鞭的选手是河北武术队的主力苏同玉。23岁的苏同玉来自武术之乡沧州，他曾连续3年在全国比赛中获得过9节鞭的冠军。鞭有软硬之分，9节鞭属于软器械，它由握把、铁节和镖头连接而成，在古代用作暗器，可缠在腰间或折叠起来藏身，便于携带。9节鞭以缠、抡、倒挂等技法为主。